现在要介绍就是模拟电动机车方向灯音效的一个模组。那这个就是一般的那个就是用汽油的摩托车，它的方向灯是没有声音的，就最多就是那个继电器的声音，就滴答滴答那种声音。那我们是把那个电动机车的那个方向灯的音效把它就是做成模组啊，可以让你的一般的汽油的机车可以有这个音效，可以有播放。那这个是建议，就是你至少要具备基本的电子知识啊，就是怕你电路不懂啊，然后不然就是至少要看得懂机车电子电路啊，就是你要看得懂，不然你也不知道，就是会不知道我在讲哪个部分哦。那因为我本身也不是修理摩托车的，我也不是在做摩托车，专门在做摩托车的电子电路的，所以我是根据我在网络上找到的那个电路，我去做一个就是方向灯的音效模组。那各位就是参考看看，如果说你的摩托车刚好也是这种形式的，那可能就可以用。那模组的外观就大概是这样子啊，因为我这个是纯手工制作的，所以说我没有办法把电路缩的很小，因为我不是去洗电路板，我就直接买那个就是这一般的零件来组装就做出来的。那这个盒子就是它的大小就是大约啊就是9×8×2，是其中2这个是指高度啊，就是厚度哦，然后长宽就是9×8公分。那这个是10.8×5.4啊，高度是3公分哦，这个黑色的啊，主要这个白色这个是就是单纯是喇叭，就是喇叭盒。那这个就是我的音效 IC 跟控制电路通通是做在这里面。那个它音效 IC 跟控制电路它出来的这条线是音源线，就是声音啊，声音接到喇叭。那这个线我留60公分的长度啊，因为就是摩托车也没有多大，就是60公分感觉应该够了，就是自己再去安排，就是大概是60公分。哦，那它的接线，它的输入线有3条，其中2条黑色跟红色这2条是电源哦，你要固定接到电源，就是固定接，不管是电瓶的电源还是什么，就是要固定接那个摩托车的电瓶的电源，就是直流12伏。然后红色接正，黑色接负哦，不能接反，接反会烧掉。那个蓝色的线呢，这条蓝色的线呢就接闪烁器的输出哦。你现在先知道就是这条线要接闪烁器的输出，那等一下会跟你讲说闪烁器的输出是什么东西，好，就记得蓝色这条线接闪烁器就闪烁电路的输出了啊。那这一张图就是其实不一定所有的摩托车都是这种样式，就是它的电路都是这个样子，可是它的基本组成就是所有的摩托车大概都是这样子，它一定会有一个闪烁器哦，闪烁器再去控制那个方向灯的亮灭哦。好，那这里就是有一个橘色的框线框起来，这个地方就是闪烁器。闪烁器它的一条输出，它这个动作是这样子啊，闪烁器它这个控制电路呢，它就是控制这里是一个继电器，这一块黑色的这个是一个继电器哦，那它的控制电路就是控制这个继电器吸放哦，当这个线圈它被通电，它会产生磁性嘛，就会把这个开关往上吸这造成这条线通路。那我们在那个摩托车就是方向灯开的时候，你会听到滴答滴答，就是这个吸放，你会听到滴答滴答，就是这个东西啊。那这个就是吸放，它吸上去的时候，它这条这个正电就通过来，我说当你那个吸上去的，你要吸上去的时候，这条是不是通？这条通就是表示正电从这边过来，然后就往下这里就是方向灯的开关，这表示是方向灯的开关。比如说这个是左方向灯的开关，当你左方向的开关开的时候，就是把它就是切到要让左边的左方向灯亮的时候，你是要把这个开关关，就是这样闭合嘛。闭合我刚刚的正电是不是从这边流下来？所以说左边这颗灯就会亮你这个闭合
当你这个开关把它闭合，就是我要让它亮左边的灯，所以说当它这边的时候滴答滴答的时候，这个灯就亮灭亮灭，因为这边是正电流过来，这边一端是负，一端是正，所以这一颗灯就会亮灭亮灭，同样右边的灯也是一样，当我这边方向灯这个打开换成我要让右边的方向灯就亮的时候，我这个换这边闭合把它，我就讲闭合就是 close 这样子起来，所以当这边滴答滴答的时候，正电是从这边流过来，所以换这个灯亮这个警示灯开关就是像这个像我们汽车如果做暂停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开汽车的警示灯，就是方向灯两颗灯会一起亮灭当你要开警示灯的时候，这个不一定，这个不是所有的摩托车都有这个功能所以说这个是看你的车子有没有这种功能如果没有的话就只有方向灯当你是选择这种警示灯开关的话，是它两个开关一起关上去所以是不是正电流下来之后两边都会流过来所以说两颗灯就一起亮灭这样子这个控制开关大概是这样子那我刚刚讲说那个蓝色线要接闪烁器的输出，意思就是说蓝色的线要接这个闪烁器这一条，我就把它，所以只要我这里有正电流从这边流过来，我就会流到蓝色那条线那那条线被这个正电流过去，它就会播放那个音效，就会播放一次音效，就这样子所以我刚刚讲的说，你就是要从这边拉一条线拉去接蓝色的那一条线，就是蓝色这条线如果说你看不懂的话，你就不知道怎么接了因为至少你要知道我要去拉什么讯号出来给我的这个我们的那个模拟的音效的模组使用你要看得懂，不然你也买回去你也不会用就大概这个意思。你要去找那个闪烁器这个电源的输出接到我的蓝色线或者是说你的车子你知道哪一条线会是那个滴答滴答的那个讯号出来的，你也可以把它接到，就拿来接到我的这个蓝色这条线一样大概是这个意思。那如果你就是你觉得你看得懂的话，你懂这个至少你知道我的电路是动作原理是什么你知道你自己怎么知道你自己知道怎么去改的话，你就可以试看看OK。这是那个摩托车机车的那个方向灯的音效模拟音效的那个电路这个是控制盒这个是喇叭它大小就是底下这里有格子状，这一格就是1公分，那大概大小就这样子这个大概1、2、3、4、5、6、7、8、9公分左右，然后长宽是大概1、2、3、4、5、6、7、8，大概9乘以8，高度大概是2公分多吧这个比较小一点就大概1、2、3、1、2、3、4、5、5，1、2、3、4、5、6、7、8、9、10、115乘以11这个比较高，这个大概有3公分的高度因为这个是手工做的，电路就比较大一点，没办法缩小就看。然后它的音效就是它的接线有3条因为摩托车的那个方向灯的控制电路就是每一个厂牌的车子可能都不太一样，可是原理都大同小异我的做法就是拉出3条线这个控制盒它直接有一条线接到这个喇叭盒，这声音出来就给这个喇叭盒这个长度大概是60公分左右那这里有3条线出来，就是红黑这个是接电源，红色接正，黑色接负，12伏的这个蓝色这条就是控制线就是去接，等一下会有就是接那个闪烁器出来的那个正的那个正电的那条线，就闪烁器出来的那个等一下就是如果说你对摩托车机车的电路不是很了解，就建议不要买因为我怕你不会接。那我不
我不是修理摩托车的，所以我不是每一个厂牌的摩托车我都了解。那我大概是看大部分的那个摩托车的方向灯的电路，然后我去做一个这个可能大部分的车子都可以使用。它的动作就是当方向灯在亮的时候，方向灯在亮，以前的方向灯是滴答滴答，现在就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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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就是随着那个滴答滴答会有声音出来，音效。我现在大概播一次给大家给你们听。就是方向灯有亮的时候，它就会播放声音啊。有亮的时候，就是它是利用方向灯灯亮那个动作去触发它里面的那件声音。好，大概是这样。